各位朋友大家好，那很高兴田园食品呢在帮各位推荐我们最近所开发的几款烘焙类的一个预拌粉。那很高兴呢，我们今天还是请到我们 Jessica 老师呢来跟我们示范一下。我觉得这款还是蛮特别的，我们之前有推荐过的一个bagel 的一个预拌粉。那今天所要做的一个 bagel 预拌粉，好像它的口味是不大一样。对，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全麦口味的 bagel 预拌粉。那以 bagel 它标准的一个口感跟它的一个起源来讲，那最主要的一个特色到底是什么？传统的 bagel 它的口感是属于比较扎实的，它比较有咬劲的。那现今因应台湾人喜欢的口感，那去做一个改变，现在有一些坊间所看到的，通常会呈现比较松软，那口感上会比较偏向面包一般的这样。好像蛮特别的一点就是说，一般基础的一个面包发酵完之后呢，就它依照它的一个基础发酵、中间发酵啊、最后的一个发酵完之后啊、整形完之后呢，就依照它需要怎么做，它就怎么做。可是这个 bagel 的面团还蛮特别的，那在哪一个阶段呢，需要去做一个烫面的一个动作？我们在最后发酵完之后呢，我们会去做一个烫面的动作。那这个烫面呢，它会使 bagel 外皮形成一层比较硬的外壳，那在烘烤的时候呢，它会使组织会比较紧密扎实，那烤出来的成品当然也会比较有咬劲。OK， 那在整个一个示范之前呢，我们还是来谈我们的粉好了。那我们今天示范的材料它是怎么做呢？是我们今天只要用到我们的全麦的 bagel 预拌粉与我们的水。然后放到搅拌缸去搅打，慢速3分钟，中速6分钟。那水如果在夏天的话，我们可以换成冰水，但是里面不要放冰块。那如果中间测量到的温度可能高于28°C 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在底部隔冰水，让面团降温，达到面团它成品，打好面团它不会温度过高的情况，使发酵可能会产生一些其他的变异这样。这个是一刚开始在打面团的时候啦，有做烘焙的经验的人他们应该都会知道，就是说在搅打的时候，我们中心面团设定的一个温度，那设定在26到28°C 的话，就不适合超过它。如果超过它的话，可能它的酵母的活性会加速到它整个一个产气的一个速度。那它还是需要有一点时间，让它慢慢产气的话，整个组织跟口感还是我们所设定的。OK， 那它整个一个打发这个搅打完之后呢，大概它的一个流程是怎么做呢？我们的做法会比较简单一点。一般坊间面团搅打完之后会激发30到60分钟不等，可是田野的配方呢，我们只要激发5分钟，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分割滚圆的动作。那田野这边呢是分割80克一颗，然后全部滚圆完之后，我们再进行中间发酵5分钟。就可以再进行最后整形成 bagel 它最基本的形状。那整形好之后，我们就会把它放到烤盘上，然后再进行最后发酵。那这边我们使用的最后发酵的温度呢是32°C， 然后湿度是85%。对。那这个设定的条件值呢，以各家的操作为主，但是还是希望就是说参考我们所那个测试出来的一个数字的。最后发酵完之后呢，就可以进行所谓的什么样的动作？最后发酵完，我们就会进行一个烫面的动作。那现在补充一点，就是说，因为我们这次是做全麦口味，那全麦它会形成面筋的蛋白质会比较少，然后而且它麸皮含量会比较多，所以会影响到面筋的强度与面筋的形成，所以它会比我们一般用面粉来做的扎实，所以我们最后发酵时间可能就是大家要再稍微注意一下这样。这边我们帮大家测试的是60分钟。那烫面的水呢，我们是用1000克的水加20克的砂糖去做一个烫面的动作。那我们两面各烫面30秒，然后就可以拿起来放到烤盘上做最后的烤盘这样。等一下老师所示范的一个烫面所用的一个
糖跟那个水的一个油腻的比例都可以看得到。那至于就是说我们在烫面的时候的一个炉温上的一个控制，那有的人可能还是用所谓的一个瓦斯的一个炉温嘛，那要不然的话有些可能用那个电磁炉哦，那会比较简单一点点。那这个温度跟火源大概它建议会设定在哪个地方？嗯，我们通常我们都是用使用滚水，那瓦斯的话呢，我们会使用中小火，就是尽量让水上面就是一直就是呈现在滚的状态，这样子烫出来的面板会比较一致性。对，那在烫面把这个面团烫的一个过程，好像还有一个目的嘛，对不对？它是为了让酵母。它可以让表皮的酵母比较没有活性，对。然后我们在烘烤的时候呢，当然它就可以抑制说它成长的一个体积的大小。那它在烤焙上呢来讲的话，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得到的？刚我们烫完面的时候要去烘烤。烤焙上的话，假如没有想要吃那么有咬劲口感的话，我们可以就是以200°C 的温度去烤25分钟。那田一这边呢，我们做法是15分钟，先烤15分钟，然后之后呢，我们会进行一个喷水的动作。如果你的炉子比较大的话，我们会进行一个转头的动作。那再烤5分钟，再进行一次喷水的动作。对，然后在最后烤5分钟，然后我们就可以出炉了。OK， 那这是整个一个示范的一个流程。那如果是说它的烤箱本身就有那个是蒸汽式的烤箱，可以喷水的话，那它的流程应该会是怎么做呢？如果是蒸汽式的烤箱的话，我们会建议说，面团放进去的时候就可以按蒸汽，就是看各位想要的，因为蒸汽越多，面团的表皮会越硬。对，那如果各位想要吃到的是比较松软的话，建议是就是不需要喷蒸汽。那如果希望自己的咬劲在什么样程度，可以依蒸汽去做一个调整的。哇，这有很多食物上的经验跟我们去做一个分享。好像这个 bagel， 我们虽然是设定在全麦的一个口味，可是它好像有不同的一个吃法跟它口味上的一个变化。大概会有哪几种的口味可以去应用在这个上面的？通常我们会看到是，如果是外皮的话，我们可能会添加一些其他的粉类，像是抹茶啊，或是蔓越莓啊的粉类，去做一个外皮的口味或是一个增色的动作。那内馅的话呢，我们可以包一些乳酪或是说巧克力等不同，或是果酱，就是不爆馅的果酱，对，去做一个口味上的延伸搭配。还是得请教一下老师，就是说好像我们刚开始讲的那种标准的一个 bagel， 好像它的甜度比较低，它的咸度好像比较高。对，而且国外来讲的话，好像它的一个组织的一个嚼劲跟咬劲都比较高。那我台湾目前的一个现况就是说，好像我们这支特别小的一个全麦 bagel 的预拌粉，它的特性好像有稍微再修正一下下。对，我们这支前一支是为大家调的这支 bagel 预拌粉呢，我们的口感是有咬劲一点。对，那假如各位觉得说想要吃比较松软一点的口感的话，我们可以把液态材料水改为牛奶，或者说额外添加一些奶油去最后去搅打。对，那以这些柔性材料来说呢，它可以使我们制作的 bagel 呢整个口感上呈现的方式会是比较松软的一个口感。那这样就是说，我们整个一个配方上的一个设定啊，是希望我们的成品就是说，外壳比较酥脆，它的组织的嚼劲一定是要的。但是我觉得一个蛮重要的一个特色就是说，那个咬劲啊，那个咬劲不希望就是好像要让消费者费很多力，还是希望就是说，你还是化口性要好一点。所以说我们还是让它在整个配比上面呢，有去做一个。那这个部分呢，也是欢迎我们的客户呢试试看，你比较看看就可以知道说这支产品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特色，而且又把全麦这个健康的概念呢拉到这一支预拌粉里面来，那我觉得它整个你可以去搭配的一个产品呢，我觉得就很棒，而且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它本身的甜度是很低，
它糖的糖量真的是不高。那你去做包甜的、包咸的一些配料来讲，你可以呈现的出来的一个口味呢，我觉得是蛮多元的，就是它的整个一个优点。这边还是要问一下老师，就是说，那这一支的一个贝果玉拌粉啊，那它的一个保存或者其他有什么需要注意到的地方？这支贝果玉拌粉是因为用到了全麦面粉，对，那全麦面粉呢，它因为里面含有麸皮，那如果在开袋之后呢，我们建议客户希望入冰箱冷藏保存，对，因为麸皮它在常温底下，它比较容易产生一个酸败品质变异的情况，那可能对人体的身体就比较不健康这样。对，那因为我们这个呢，只要会有长，它有很多原本的材料在里面，只要会有长虫疑虑的一个原本呢，我们的包装的规格一定是用出真空的方式。那所以说，你如果订购很多袋的一个贝果玉拌粉，那其他袋如果还没有用的话，你只要把它放置在常温在比较阴凉处，基本上真空状态没有破坏的情形底下，通通都没有问题。只是说你那一袋拆袋的，如果还没有用完的话，记得把这一袋给送回去，基本上就没有太大的问题。那回到我们最后的一个如果各位如果看到我们整个一个配方的一个展开，里面的这些成分，那除了一些快速干酵母，那好像还有一些所谓的面团当中的一些帮助它去做一个组织改善的这些微量的添加剂在里面。那举例，有可能有一些酵素或者一些乳化剂的成分，那这个呢，它添加的量都很少，但是材料是比较敏感性一点的，所以说我们建议我们客户，你在取量在试做的时候，好像不要取太少。对。那基本上取一定的量来讲，它的分散性也会比较好。那这个是特别再提醒一下各位。最后再请教一下老师，就是说我如果特别包一些做一些葡萄干还是那一些，它是在哪一个阶段把它加到里面？一般干果类，或者是说像葡萄干啊、蔓越莓这种东西，我们会建议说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把它放进去。那如果各位想要一种就是包馅的感觉的话，那我们可以在整形的时候，最后整形的时候呢，再把这些东西包到贝果的中间，对，让它吃起来的时候可能。会有惊喜的感觉，这样。OK， 好，讲了那么多，我们赶快请我们老师赶快帮我们示范哦。